熟悉我的兄弟们都知道，我早期是做教学的，但随着仓库的日益增加，我的技术直接急转而下。难道是当老鼠的副作用发生了吗？我翻开我以前的老视频，没想到原来我是个娱乐主播。这一次，我点开了杨的直播间，拿上这把我想玩已久的 VSS， 穿上我的大五套，从此我与老鼠势不两立。丁程鑫。OK 啊，这里也是成功 Triple Q。哎，不是，怎么又来人了呀？是你们逼我的。马嘉祺、张真源、杨浩翔、贺峻霖、丁程鑫。哎，不是，这是太没实力了。剑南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西部林班响尾蛇吗？哈哈哈！这样要塞就是我一个人的天下啦！我丢2把满改法老加满改 TT3，这把是真得吃了。哎，不是，怎么只有5分钟了呀？都怪你们这群臭老鼠！完了，这回是真的完了，时间根本就不够用啊！其实那天我去的不是要塞，而是大堂。